休的时候到图书室，我有事找你。哦。老师，有什么事啊？来，坐下，坐下。今天上课的时候，你看起来很不专心哦。整个工作的进度好像也没什么进度，有什么事吗？哦，没有啊，对不起啊，老师。我叔叔昨天上班的时候发生了点意外，现在人还在医院治疗。哎，听我爸爸说还要截肢，哎，我又担心又害怕，所以。那是发生什么意外呢？我也不清楚，哎，听我爸爸说好像是什么氢氟酸的。哎，对了，老师，氢氟酸是什么啊？它很厉害吗？还有在工厂工作是不是都很危险？那我们在生活科技教室上课是不是也很危险？那我们该怎么防备啊？问题一箩筐哦，看起来你已经恢复正常了。嘿嘿，别担心，只要平常多留意工作安全与卫生，很多工作伤害都是可以避免的。像是工作时要做好防护工作，戴护目镜、安全帽、口罩或是手套等等，这些啊都可以降低一些不必要的工作伤害。此外，可不是只有在工厂才会发生公安危险哦，像在办公室或者是家里头，要是电路管线没有规划好，也是有电线走火的危险的。哦，所以我们只要做好防备工作，那一切都安全喽。做好防护工作当然是必要的，但是事实上，培养正确的、积极的工作卫生安全观念，才是落实工作安全的最佳做法。对了对了，我们有一个好的小帮手，能够帮我们介绍工作安全与卫生。出来吧，科技小精灵。Hello， 小伙子们，想学好工作安全与卫生，首先就得要知道工作伤害有多恐怖。来吧，我们一起来看看常见的工作伤害有哪些吧。一般常见的工作危害可以分成以下几种类型，分别是：一、物理性危害；二、化学性危害；三、生物性危害；以及四、人因工程危害。我们就分别来说明吧。首先是物理性危害，造成的原因包括有异常的温度、气压、辐射、噪音、震动及超音波等等。像是我们常听到的潜水夫病，就是属于物理性危害的一种职业病。再来是化学性危害，气态的化学性污染物是指具有窒息性、刺激性、麻醉性及其他毒性的气体或是蒸汽。而粒状的污染物则是指含纤维状物质等，像是具有烟雾性粉尘、制成废症、化学刺激、致过敏性以及致癌等物质。对了，常宇，刚提到的氢氟酸的伤害也是化学危害的一种哦。氢氟酸它本身虽然有刺激味及剧毒性，但应用的范围却相当的广，从冷冻、玻璃磨光、杀虫剂，甚至像是半导体工业，还有家庭使用的除锈剂、光亮剂及洗涤剂等，都可能有它的成分。由于氢氟酸是缓慢渗透而不是急性的腐蚀特性，所以通常等到感觉痛时都已经很严重了。要是不慎接触到氢氟酸，会造成软组织异化性坏死，进而往内对骨头部分造成腐蚀及去钙化，
万一经由皮肤接触吸入或不慎误食，氟离子还会对身体其他的系统，像是心、肺、肠胃及神经系统造成影响，千万要小心。生物性危害指的是生命物质引起的伤害或是疾病，包括致病微生物以及动植物的分泌物。像医疗人员可能经由与病人或是医疗废弃物接触而感染，而农林畜牧作业人员也可能经由牲畜感染到人畜共通的传染疾病或是寄生虫。人因工程危害是需要长期处于人因工程学的危害因子之下重复作业才会引发的，对一般人来说只能短时间忍受不舒适或是进行不自然的动作，如热、光、声、工具及设备等等。如果是长期处于某些场所或是方式工作，就容易引起工作人员的身心疲劳，脊椎、肩胛、腰部、关节或神经系统的慢性伤害。特别是同学们习惯长期窝在电脑前作业，更要注意这一方面的疾病预防哦。再来啊，就造成灾害的来源则可以分为人员、设备、物质以及环境等四种。其中最常见的危害类型有坠落、感电、夹伤、撞击、倒塌、崩塌、物体飞落、与有害物接触、火灾、爆炸、溺水等等。所以大家做事的时候可千万要多留心，不要随便开玩笑哦。相较之下，学校的环境就较为单纯，不过啊，也是常常发生一些小意外。其中最常发生的受伤情形及处理状况大致呢可分为下列几种。首先就是碰撞及跌倒伤害。碰撞及跌倒的伤害啊，在科技教室中是最常发生的，轻则淤血，重啊甚至有骨折、脑震荡或表皮撕裂伤等危害，你们可别掉以轻心啊。再来是切割所造成的伤害啊，一般科技教室内的圆锯机、带锯机、线锯机等锯类的机器或是相类似的手工具都可能造成切割的伤害。切割类的伤害轻则破皮流血，重则甚至有断肢之余，而切割造成的伤害往往和学生不安全的操作息息相关。第三是夹入或卷入的伤害，像砖床、平刨机、砂磨机等机器都可能造成夹入或卷入式的伤害。第四是灼伤或烫伤，像是加热器、烤箱、窑炉、烙铁、焊枪等都可能发生灼伤或烫伤的意外。最后是电极伤害，各种电器设备如果接线发生问题或是电器开关有潮湿的现象，都有可能造成电极的意外。而且以上这些危害不仅是在学校科技教室，一般的家庭里头也常会出现类似的伤害，不得不防哦。我光听就起鸡皮疙瘩了。老师，那有什么方法可以避免这些危险呢？好，别担心，我们有配套的措施可以让大家熟悉遵守，就不会有这些问题哦。首先是工作场所的通道、地板、阶梯等，应保持不致使人跌倒、滑倒或踩伤等的安全状态，或采取必要的预防措施。
再来是物料的堆放，科技教室内物料的堆放应依下列七大规定处理。第一，不得超过堆放地的最大安全负荷。第二，不得影响照明。第三，不得妨碍机械设备之操作。第四，不得阻碍交通或出入口。第五，不得减少自动洒水器及火警警报器有效功用。第六，不得妨碍消防器具之紧急使用。第七，以不依靠墙壁或结构支柱堆放为原则，且不得超过其安全负荷。对于危险性高的机械器具，我们则应该要有安全防护的设备，其设置应该依照机械器具防护标准的规定办理。在我们生活科技的教室里，不论是大型的落地式机器，或是桌上型的各种机具，包括锯切、刨削、钻孔、砂磨等，都需要依照安全操作方式工作。像是圆锯机就要使用推板，钻孔机要配合使用夹具等等，这样才能够避免伤害。火灾种类相当的多，我们生活科技教室较可能出现的是普通火灾。一般说来，木制品、纸纤维等的燃烧，我们可以借由水或含水溶液的冷却作用，使燃烧物温度降低，以达到灭火的效果。其次是电器火灾，如通电中的电器、变压器、电线、配电盘等引起的火灾，则要用不导电的灭火剂，像是干粉或惰性气体等，来控制火势或先截断电源，再视情况依普通火灾处理。防范火灾就必须具备有下列设施。第一，警报设备，例如自动警报设备、紧急广播设备等。第二，灭火设备，像灭火器、室内或室外消防栓设备以及自动洒水设备等。第三，避难逃生设备，包括有避难指标、紧急照明设备及其他避难器具。第四，建材应使用防火材料，以延缓燃烧速度及避免产生有毒烟雾。最后，消防抢救上是必要的设备，像是连接送水口以及排烟设备等，都该具备。还有，电器设备装置、线路应该要依照电业法规，还有劳工安全卫生相关法规的规定施工。所使用的电器器材，还有电线等等，都应该要符合国家标准规格。此外，我们生活科技教室由于教学上的安排，需要同时启动多台大电力机器的机会是非常高的，所以大家应该要了解到如何计算电压的负荷量才可以。以一条电线的规格，如果能承受最大的电流是15安培来说好了，那么15安培乘上电压110伏特，等于是1650瓦，也就是说街上的电器最大的功率总和不可以超过1650瓦，这样才能确保用电的安全。如果电压是220伏特的时候，
可以达到3300瓦，这样子它能承受的电器就会比较多一点。在我们的生活科技教室里，常常看到的机器和手工具，例如锯切、刨削、钻孔、砂磨，都有配合应用的各种防护具，大家要遵守规定使用，这样才能够保障工作上的安全。还有啊，像是搬运、置放、使用有刺角、突出物或是具有腐蚀性、毒性或是剧毒的物质的时候呢，应该要制备好适当的手套、围裙、裹腿、安全鞋、安全帽、防护眼镜、防毒口罩，甚至是安全面罩等等，并且使操作人员确实使用，如此一来才能够降低危险发生的几率。常毅，在生物科技教室里，我们还应该注意到其他有害的作业环境，像是温度及湿度、通风及换气、采光及照明以及清洁等环境条件，都已经依规定做好改善了，而且也依据实际需求设置了相关的急救设备。再加上保健室里护士阿姨的支援，一旦发生了危险，马上就能得到控制哦。除了以上所说的以外，还有两项属于预防性的工作，也是我们学习工作安全与卫生的精髓，那就是工作危害分析以及劳工的安全义务。说到这个工作危害分析，我们就先来听听看医师对于现代常见的职业病的说法。是，那因为近年来哈，台湾地区因为产业升级的关系，那么所以呢，慢慢的从传统的制造业，那么转化成以服务业，还有以高科技产业为主的社会，那么在这种这个产业的转变之下哈，所以呢，传统的一些因为生产过程当中所造成毒性物质中毒的情况哈，现在慢慢已经越来越少了。那么再加上我们的一些劳动检查，还有劳工保护的相关法规的进步跟落实，那么所以呢，现在变成在服务业方面，那么比较常见的这个职业的伤害，那么比方说这个包括因为人因工程的问题，那么所造成的这个肩膀、脖子的酸痛啦，那么视力因为长期盯着电脑荧幕，那么造成的一些视力模糊或者是头痛。那么像高科技产业呢，那么也常常必须长时间的那么在电脑前面作业，那么这个造成一些职业压力的增加，那么甚至产生一些过劳死的问题，那么这些呢都是在产业升级改变当中呢，那未来国人比较容易常碰到的一些职业伤害。那要在面对这个情况的时候呢，我想最主要呢，劳工在工作之前，那么一定要了解他的工作，了解这个工作环境，可能产生相关的什么样的危害，包括你工作环境所接触到的这个化学性可能的一些化学挥发的物质啦，那么包括这个您的坐姿、你的工作站，那么可能产生的危害，那么甚至有些服务业呢，它可能必须呢这个骑着摩托车去这个送一些东西的时候呢，那这在这个过程当中呢，都可能因为工作呢来产生一些长期累积下来的伤害或是疾病，那么这些职业病呢，那么都必须要特别小心预防。最近在职业医学的门诊当中呢，也发现好几个有晚睡到症候群的这个病患。那么晚睡到症候群呢，其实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必须长期重复的一直连续使用手腕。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这个手到
这首腕附近的这个一个隧道呢，会因为过度使用而产生一些肌膜肥厚，以至于压迫到必须通过那个隧道的神经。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就容易造成呢整个手的酸还有麻，甚至造成呢这个动作不方便的情况。那么常见的原因呢，主要是在工作上呢反复使用手腕。那比方说有的长期使用电脑，那么在手腕没有特别保护的时候呢，又没有得到足够的休息，那么长期用键盘输入或是用滑鼠在这个执行电脑操作的时候呢，那么日积月累都会造成这种肌膜的肥厚。那么其他呢，像有些在超级市场收这个收银的时候呢，那也必须长期用手腕来让这个产品好，那个货品呢经过这个扫描器，那这个也容易产生。甚至我们也有发现呢，那必须清洗这个传统的照相机，在很精密的动作当中呢，那必须长期的使用手腕，那么在工作上造成腕隧道的这个伤害。那么最好的预防方式呢，还是要有足够的休息。那换句话说，工作的时候要把握一个原则，那每工作50分钟，那么最好能够休息10分钟。在这10分钟当中，应该起来稍微做一些走动，那么眼睛可以稍微闭起来，让眼睛休息一下。那么你反复会使用到的关节，特别像是手腕的部分，那么应该呢稍微做一点按摩，让它血液循环，让它得到足够的休息，那么就比较能够避免腕隧道症候群的产生。哇，好可怕哦！原来看似安全的电脑工作，居然也隐藏着危险呢。所以啊，我们更应该重视工作危害分析哦。总的来说，工作危害分析必须针对工作场所条件和物理工作活动做考虑，分析有关的肌肉骨骼伤害等危害，以避免它们存在于我们当前的工作之中。最后是劳工的安全义务，像各位同学都是未来职场上的一员，要知道如果是我们自身缺乏卫生安全的观念，就算防护设施再完善，仍然是会功亏一篑的。所以在进入职场担任劳动工作之前，就应该清楚地认知担任劳工应该做到的安全义务有哪些。首先就是必须遵守安全卫生规则，其次报告不安全或不卫生的情况，促请公司改善。三，遵守各项作业的安全卫生工作方法。四，报告所有意外事故，包括伤害事故以及非伤害事故。五，保持良好的卫生习惯及安全的工作态度，维持场所整洁以及各种防护设施的正确使用，协助新进员工了解安全的工作方法，并且确实依规定佩戴安全卫生防护器具。这么一来才能够确保工作的安全，这样你都明白了吗？嗯，我要把这些资讯回去告诉爸爸妈妈还有我的叔叔，告诉他们从现在开始要注意工作的安全与卫生。谢谢小精灵，谢谢森哥老师，那我先走咯，拜拜。好，拜拜。